会记得你等我几个步，会记得我为你吃醋，会记得打拼的辛苦，会记得你对阮的好，会记得所有快乐悲伤，会记得平凡，也是一种幸福。少年牵手，老伴扶济，行过风风雨雨，守护一个家。岁月打扮，头毛翻白。笑容的招魂，永远美丽。这样可以吗？哦，有没有姐姐看啊？来，哎呀，来吧。哎呀，走过来嘛，我教你。就是要这样子。你看，这笔画下去之后呢，第二笔要跟它有点距离。然后画下来之后呢，这个要有距离，有没有？什么事啊？哦，那个 A 组组员的报名表上面有备注，你有注意到吗？没有哎，都写了些什么？他们说最后一天的午餐想外食，希望英文不同意。外食，这样好吗？当然不好啊！参加营队就是要守纪律和规范。可是这组组员啊，基本上都是系上的直属学弟妹哎，而且是每一年征就营的常客。可是营队的主办人跟负责人最重要的就是原则，不能为了讨好某些人而破坏原则吧？可是我觉得这外食也不是太严重的事情。如果能够在规范跟纪律之外通一点人情不的话，管是什么营队，只要有心要办，就一定要秉持原则，才能顺利的进行。你觉得人情压力还有原则，哪一个更利于管理呢？雷秉志，你找了这个救火队，讲的真的太有道理了。我想，我们还是不要例外好了。你看啊，连我同学都很支持你的立场跟原则哎。不过，毕竟这是你主办的营队，决定权还是在你手上。我只是给一点意见而已，希望你不要觉得我大放厥词，影响到你带营队。怎么会啊？该怎么做，我们两个是有默契的吧？所以这些资料我写完回复之后，等各组长到齐，我们再讨论。写完之后啊，我们两个都要签名以示负责。好。好吧，我能帮的就这些了，剩下的交给你吧，我先走了。秀贵啊，秀贵，等一下，怎么啦？我都还来不及跟你说谢谢，谢谢你牺牲自己的假期从花莲来帮我。不用客气啦。其实你刚刚说的真的很有道理。是吗？我也知道自己怎么做是对的，但是我就没有办法像你这么当机立断去做很多的决定。我真的很佩服你。少来。是真的。你也知道我做事就是这个样子。上次在学佛影的时候你也看到啦，那个时候敏聪跟思维一定很讨厌我。怎么会？
你不畏压力、执行到底的魄力，我真的很欣赏。魄力？怎么好像在形容男生啊？哎，你别误会哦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一个护专的小女生，怎么可以这么厉害啊？小女生？之前你叫我小妹妹，现在叫我小女生。虽然我还不到20岁，可是不至于像个儿童吧？惨了，我真的是越描越黑了我。你别紧张了，我又没有生气。没有生气就好。不过说真的，我真的要谢谢你，谢谢你帮我，我才能够顺利完成营队的规划。如果再让你生气啊，我真的是罪过了我。哎，林允俊，电话。你女朋友找你哦。知道了。你去接电话吧，我先走了。哦，那我先去接电话。喂，明俊，你猜我现在在哪里？我怎么猜啊？你做业务常常跑来跑去，我怎么知道你在哪？我现在在你们学校附近，猜不到吧？真的假的啊？那你怎么不事先告诉我啊？就临时被抓来出公差啊！我一大早就忙到现在，根本没有时间休息打电话。可是我现在在忙针灸营的事情，可能走不开，不能去接你。没关系啊，你总要吃晚餐的吧？等你忙完，我们约晚上。哦，那好吧，那一块吃晚饭。拜拜。哎，林允俊，电话。你女朋友找你哦。知道了。原来他有女朋友了。佳佩，有没有等很久啊？还好啦。你就穿这样啊？有怎么样吗？有，我忘了告诉你，来日本餐厅吃饭哦，要穿的比较正式一点呢。哦，我以为只是约在这里而已啦。就是要来这里吃啊，这家餐厅很有名哎。那我们要不要换一家餐厅啊？我都已经订好位了。可是我穿……啊，走啦。佳佩，我们真的要在这里吃饭啊？今天我请客，你放心啦。我们可以点最贵的套餐。不是钱的问题，我只是觉得我们需要这么奢侈吗2份1餐。谢谢。我想要好好的犒赏自己，也犒赏辛苦念书的你。可是我真的觉得没有这个必要人家要这么用心准备，你就觉得泼我冷水啊？哎，好了，那我听你的，我今天啊就当个称职的客人，好不好？这还差不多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一家餐厅从装潢、摆设到餐具，全部都是名家设计的耶。
还有，刚才进门看到那些艺术品，是老板特地高价从拍卖会买下来的，怎么样？很有水准吧？以前在台中念书的时候，我就很想在像这样的餐厅好好享受。可是那时候是穷学生，哪有机会吃得这么奢侈啊？所以现在开始工作，当然要对自己好一点了，是不是？像这样的高级餐厅，我们业务上的需求常带客户来，好东西要跟好朋友分享。所以喽，我今天才特地安排在这边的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我沾你的光啊？你干嘛这样讲啦？我有赚钱有收入，请客是应该的嘛。可是我跟你不一样，你看你今天的穿着打扮，你就很适合来这个地方。可是你看我穿的，总觉得有点格格不入哎。那还不简单？下次回台北逛街，我再带你去买西装嘛。李敏俊，你穿起西装来啊，绝对比这边所有人都帅。佳佩，我还是学生呢，你别忘了，我哪有这么多钱啊？就这样。谢谢。你看，它的沙拉多精致，先吃啦。我教你，这个 sauce 啊是要淋在这上面的。你看，来，先吃吧。来，这个你一定很少吃到。我跟你说啊，我们公司的同事啊，都好拼命哎，常常加班抢业绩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谁的业绩越好，奖金也就越多了。可是我觉得工作不只是为了赚钱哎，应该可以在中间得到，比方说像是满足感，或者是成就感，或者还有……对对对，你说的都没有错。可是那些感觉也太稍纵即逝了吧？还是先努力赚钱，买房子啊、车子，还是做其他的投资比较实际吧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的目标啊，是先拼出一台车再说。怎么了？你不同意吗？没有啊，我只是我怕你太辛苦了。哪个工作不辛苦啊？只要有代价就值得啦，不是吗？你念完后要先实习，实习完之后才能当上正式的医生。我如果运气好一点的话，早就是个部门的主管了耶。没有关系啦，反正你迟早都会当医生的嘛，不是吗？好啦，那你早点休息，明天图书馆见哦。晚安，拜拜。哎，又在跟思威热线啊？没有啊，现在放假，早上跟思维留在学校，一起写报告，顺便讨论下学期要选什么科目，马上再回台北。我也差不多要等到针灸营的活动才回去。对哦，筹备的怎么样了？多亏有陈秀贵的帮忙，很多事情啊都准备的差不多了。陈秀贵，学佛营的总召啊。他办活动的经验很丰富，所以这一次啊，我就请他帮这个忙。那你算是找对人嘞。
所以你忙到现在才回来啊？不是啦，是佳佩哦，她临时来台中出差，找我一块吃饭，就多聊了一会。这么久没见面，就算你们聊到天长地久，也是应该的啊。其实我跟佳佩啊，已经是2个世界的人了。怎么说啊？她现在在职场上能够独当一面，而我还是学生。只要她能力越强，就会离我越来越远。这会影响你们的感情吗？大哥，你别担心啦。其实你在当兵的时候，佳佩啊早就出社会啦。如果她要变心啊，早就变心了。我担心的不是这个，我总觉得一个人接触的环境是会影响他的想法，还有他的价值观的。接下来，他的说话方式和穿着打扮都会跟以前不一样。我没有觉得这不对，但我总觉得我不大适应哎。那就要努力适应啊，哥，你就是想太多了。对了，你可以找一个厉害的榜样，这样啊你就不会自寻烦恼啦。厉害的榜样，老爸跟老妈，你都不知道老妈有多痴情呢。老爸在左营当兵的时候，他们2个1年根本见不到几次面，他们啊都是靠写信来联络的。你到底想跟我说什么啊？所以同理可证，只要你们2个有心啊，就算是时空的距离也不是问题啊。相见总有一天嘛。你就是恋爱谈太顺利才会这个样子。顺利？哎，比起老爸跟老妈是好太多了。他们谈恋爱的方式根本就是像《神雕侠侣》。对，就是《神雕侠侣》啊，好夸张，超夸张。谢哦。哦，你就是那个顾杂货店的女生。你是那个搞不清楚状况的人。这杯给你。熬夜呢，就是要准备这个，免得睡着。谢谢。这样可以吗？哦。有没有姐姐看？来。来吧，走过来嘛，我教你。就是要这样子，你看，这笔画下去之后呢，第2笔要跟他有点距离。怎么老是想到他？当初我没能考上医学系，我一直都觉得很遗憾。后来我就利用当兵那段时间啊，想了一下自己未来的规划，想想看自己之后的路要怎么走。后来就立志学医了。真的好优秀，好优秀哦！我一定要向他看齐才行。做事情就是要有决心，只要有心，一定办得到的。陈九贵，加油，加油！秀贵啊，我看你这么认真念书，你是决心准备考插大哦？对啊，我想准备插大。你一回来就帮我顾店，怎么有时间准备呢？我可以边看店边看书啊。这店里面人安尼来来去去，免有先讲人读书啦。去图书馆念，店我来顾啊。哎呦，没关系啦，妈。对了，刚刚有人打电话订了2打啤酒，还有卫生纸，还有那个隔壁巷子的永博有交代说要白米还有鸡蛋。待会还要叫货，要补货，这些事情我要处理的妥当，我才放心啦。你做代志就是这认真真，有头有尾。好啦，今天我比较忙啊，我要拜地基主。明天开始你去图书馆念书，我顾店。妈，我会自己找时间念书，你不要一直烦恼啦。好了，我去忙了。你赶快去忙吧。
给小孩的吗？要不要多买几瓶？我算你便宜一点。好，多买几瓶。呀，阿伯物件款好未？永波，你的东西准备好了，我待会拿给你。哎，我就知影哦，交代你一定做到的啦。好，哎，我们过去结账吧。回来了。我们带会员回花莲喽，晚餐在冰箱，记得热来吃。李敏顺，今天休假啊？你还有字写歪了啦。哟，这写什么？写信啊？哎呦，写情书啊！这情书写的浑然忘我，应该可以让人很感动吧？那当然啦、要不要我这个爱情顾问给你点意见呢？哎，你要总把自己说的好像在情感上身经百战、经验丰富的样子。要是爸妈知道你这个样子，又要念你了啦。安娜，我是个有为有守的青年我反而比较担心你哦。人家二哥都知道留在台中陪四位念书，那你嘞？你知道你回台北第一件要做的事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哦，当然是约佳佩出来呀！你们都已经牛郎织女要见面了，你还拖拖拉拉的哦。我知道，这还要你说啊？倒是你呀、你这个阿兵哥，这负责保卫国家的事不做，这儿女私情的事你瞎操心什么？没办法啊，我太关心老百姓的幸福了嘛。快去念书啦你！等一下。喂，你好，我是柯佳佩。是我。秉俊，你回台北啦？我刚到，你呢？还在忙啊？对啊。等一下要拜访客户，我资料还没有整理好我跟你说，这可是个超重要的大客户不知道等一下拜访要花多少时间？晚上啊，还要跟他们去应酬吃饭。是哦，我本来想找你一块吃饭的。啊，可是我最近都很忙今天要去拜访客户，明天到新竹出差，后天还有部门会议。敏俊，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见面。好吧，那你先忙好了。这几天我刚好去图书馆找一些相关的医学书籍，顺便写写报告。等你忙完了，我们再见面吧。好像也只能这样啦。不讲了，我还有好多事要做，先这样吧，拜拜。拜拜。你真的很不当机立断不能吃晚餐，不能一起吃宵夜哦。对哦。哎呀，算了啦，反正过几天就会见面。你到时候被甩啦，可别说我没有提醒你。惨了！哎，我来帮你，我来帮你。谢谢哦。哎呀，是你？是你？你怎么会来到图书馆啊？我来这里写报告，顺便找一些医学的相关书籍。你呢？护专的课也这么重啊？课重不重要看个人的态度啦。以前我不太爱读书，功课也不太好。不过现在念了护专之后，越来越读出兴趣来，所以不管是考试或写报告，不觉得辛苦了。
看来啊，你真的是念出兴趣来了。我要向你看齐啊，所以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要毕业后插考大学，更上一层楼。怎么了？有什么不对吗？啊，不是啦，我只是在想，热衷社团的人，不是应该比较没时间念书吗？只要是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时间是可以努力争取出来的。例如啊，吃饭外带的时间缩短一点啊，不要老是跟朋友出去玩啊，还有夜深人静的时候多拼一点。时间是掌握在自己的手里。很有道理啊，而且听起来很自律哎。做起来也是你激励我的，谢谢你哦。你干嘛谢我啊？如果你真的考上的话，应该是我沾你的光哎。总之啊，如果我读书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请你多多指教哦。没问题。哎，我真的觉得你好像对自己考上很有信心哎。当然啊，我一定会考上的。好了，我要继续读书了，大学在等我。哎，我来。谢谢。这个啊，没想到你年纪轻轻的，居然这么有正义感。刚刚那个高中生的公民老师啊，应该要好好的感谢你才是。正义感跟年纪没有关系，好不好？我这个人呢，个性比较急一点，所以有什么对或不对的事情，就会立刻做出反应。我已经见识到了。哎，对了，你放假没有跟女朋友约会哦？也不见得放假就要约会啊，也要看彼此双方有没有时间嘛。他很忙吗？有一点。不过我念医学系啊，也很忙，基本上我们见面的时间很少。啊，对了，上次针灸营的活动，你帮了我一个大忙，我一直没有找机会好好的谢谢你。拜托，你都感谢我好多次了。可是我总觉得只是口头上的谢谢，好像没什么诚意，应该要有一些实质上的表示才行啊。好吧，为了不让你过意不去，那让你请我吃一碗阳春面来表达你对我的感谢好了。又简单又实惠啊，宾主尽欢。没问题。走。你现在准备考插大，时间应该很充裕，不需要去补习吧？我希望可以靠自己念书。有几个科目呢，我蛮有把握的，需要加强的就是医学基础了。对了，你有没有什么相关的书籍可以介绍给我啊？
我写给你好了。在这里吧。好漂亮的笔哦。我朋友送我的。哎，这些你先看，如果我想到了，我再跟你补充。谢谢哦。太好了，有医学院的学长当我的智囊团，我一定可以读得很顺利。你现在就叫我学长，肯定能金榜题名的。拍水，我帮你挑啦。没关系，自己剪就好了。剪就好了。不好意思。没关系啦。这还一本啊？谢谢。是我应该谢谢你们才对，都没跟我计较。这有什么好计较的啊？是啊，老板你又不是故意的。如果我们还跟你计较的话，那就我们太过分了。你们这对情侣人真好哎。老板，我们不是情侣啦。对了，我们只是朋友而已啊。那还真可惜哈。拍水，我帮你挑啦。没关系，自己剪就好了。剪就好了。一定是那时候拿错的。喂。喂，敏静啊，不好意思，我今天一整天都好忙哦。嘉佩啊，你在哪里啊？怎么这么吵啊？我跟客户啊在唱卡拉 OK 啦，所以我想趁着我声音还没有沙哑之前，赶快先跟你讲电话啊。没关系啦，如果你真的很忙的话，明天再打也一样啊。我才不要嘞，明天我们要一起出去啊。你明天不用出差啊？临时改到下礼拜了啦。而且我有2张电影票，明天一起去看电影好不好？看电影啊？好吧，反正我们也好久没看电影了。那明天什么时候？你放心，场次我都已经看好了，而且我明天要给你一个大惊喜。惊喜？什么惊喜啊？傻瓜，先告诉你就不叫惊喜了嘛。哎呦，反正你明天就知道啦。小嘉佩，你点了歌，赶快进来唱啊！好，知道了，先进去。喂，先这样，我们明天见喽。好吧，那就先这样子哦，明天见。拜拜。嘿，儿子啊，你刚刚跟谁明天见啊？哎，你哪敢问阿姐啦？啊，应该是嘉佩哈。应该是啦。郑文杰哈，你们明天要去哪里约会啊？你哪敢问啦？你不是定甲我讲叫我卖那问东问西，管东管西，结果家己背后我啰嗦啊！我这不是啰嗦好不好？我这是关心。哎呦，我的啰嗦就是啰嗦，你的啰嗦就是关心嘛。我是真正关心敏俊甲嘉佩呢。因两个做伙遐久啊，一个台中，一个台北啦。若是无放假就无法度见面呢。连我都足久无看到嘉佩啊。我今嘛是替阮囝紧张呢。妈，你是在紧张什么啦？明天我就要跟嘉佩去看电影了啦。是好，那太好了。儿子啊，我来讲明仔载
你两个若是看电影看了吼，你就带伊转来厝坐坐啦，好不好？吼。啊，对吼，安尼我就爱去买一寡菜啊，传一寡吼，佳佩介意食的点心啦。等者，你明仔载毋是要看个案？啊，迄个吼，好佳哉你有甲我提醒啦。啊，无安尼啦，明仔载电影若是看煞，阁有时间吼，你就带佳佩来厝坐啦。我足久拢无看到伊安呢。好，没问题。美君啊，我看你妈妈这么想要招待客人啊，我看我去买一些现成的点心请佳佩吃，好不好？爸，你什么时候也开始会做家事啊？哎呦，买现成的点心谁不会啊？你也太小看你老爸我了吧？哦，你唔知哦。恁爸爸今麦咧慈诚队，1个人抵10个人用，万年的呢，哎呦，感恩这位师兄明仔载替我做家事。感恩这位师姐。感恩啊！哎呀，差一点老人痴呆啦。你拄仔毋是在甲我讲你这个礼拜要去学迄落开迄个动力小船哈？哎呦你要开课呢为着要扣掉这驾照绝对不能缺席的对。爸，你为什么要特地去学开船啊？就顶届毋是赫伯台风有无？迄当阵恁爸爸开迄个橡皮艇去迄灾区救灾啦。转来开会检讨了后恁爸爸就感觉讲准讲会当开迄个动力小船，应该会当提高迄个救灾效率啦嘿啦，我当然是希望可以天下无灾拢无代志啦。我去学这个开船的技术只是有备无患而已啦。原来是这样啊！看来我们家这一对师兄跟师姐精拼呢。感恩啊！感恩感恩。那我的钢笔呢？怎么不在这里啊？拍水，我帮你挑啦。没关系，自己剪就好了。自己剪就好了。应该是掉在那里才对。哎呀，1点了，这太晚了，明天再去找好了。
佳佩，你怎么开车来啊？这就是我跟你说的大惊喜啊！所以你买车啦？先上车吧，看完电影之后我们再去兜风。怎么样？我说要先努力工作买一台车，我真的说到做到了耶！没想到你第一个梦想这么快就实现了。我可是有备而来的哦。早在半年前啊，我就先考好了驾照，还常常借同事的车来练习。加上最近业绩不错，发了奖金，所以我就付头期款签了这台车啊。怎么了？你不开心啊？没有啦，我只是觉得有一点惊讶。有什么好惊讶的啊？我的进度在我们公司里还算很落后的。其实啊，我本来是想找你一起看挑哪款车比较好，但是你人在台中，而且买车这种事情你也不在行吧，所以最后想想还是靠我自己。怎么样？我眼光不错吧？这台车啊，好适合新上手的驾驶，颜色又特别，你觉得呢？反正我对车也不是很在行，你喜欢就好了。我跟你说，有了这台车之后，我去拜访客户是更方便了，而且方便还只是其次，重要的是我在客户面前啊超有自信的，会让他们觉得我是一个很有能力的业务呢。是哦。当然啊，车子能凸显一个人的能力还有位阶。靠两只脚走出来的业务，跟靠车子跑出来的业务，感觉效果差很多哎。我现在是有车阶级喽。你在这里吧。好漂亮的笔哦！我朋友送我的。会不会是他女朋友送的呢？那对他来说一定非常重要，我还是赶紧拿去还给他吧。哎，你这里停一下。怎么啦？靠旁边停一下。发生什么事啊？哦，我现在去问个事，马上回来。就是有一个小女生啊，我们就坐在这里，你来，我们就坐在这。没有啊，如果捡到会还给你的。那有没有其他人捡到？都没有。没有。对不起啊，谢谢了。你找老板什么事啊？没什么事啊，我们上车吧。少年，等一下，我想起来了，那支钢笔啊，一定在你女朋友那里。那天啊，我捡到笔，把它夹到书本里，还给你女朋友。对了，你问她就知道了。哦，不是这一位啦。不然是哪一位？
对不起哦，可能是你同学，不是你朋友，我搞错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佳佩，是这个样子的。那前几天我来这里吃面，我不小心把你送给我的钢笔弄丢了。我刚刚就是去问老板有没有捡到。跟你在一起的女生是谁？你的慌别慌，你的麻烦不麻烦？你白色外套像一道光，赶走黑暗，把周围照亮。你并不孤单，微笑像月亮，乐观像太阳，眼中的天很晴朗。人生路弯弯，伤痛难免碰撞，记住勇敢。让快乐进步，一份呵护，一份礼物。谢谢你的照顾，笑容才恢复，满天星光一起数，闪闪幸福。爱可以没有外敷，让快乐进步，病痛解除伤口。